彩色圣诞节。是我抽中了圣诞节的节日班长吗？节日班长是我们学校的一个传统，每到节日临近，班主任就会组织抽签，抽中的同学成为专属于那个节日的班长，负责在当天分发学校准备的礼物。在那一天，哪怕是最边缘的透明人，也会因为担任着节日班长而受到所有人真诚的欢迎。我抽中了下周的圣诞班长，这意味着我会像圣诞老人一样收集大家的愿望纸条，然后在平安夜那天为大家分发礼物。请大家把愿望纸条交给我吧。一张张折好的纸条被署上名字，送到了我手里。没等放学，我就忍不住偷偷在桌子底下看起了纸条，悄悄将每个人的愿望对应起来。学校每年准备的圣诞礼物都是一些文具和生活用品，大家许下的愿望也都大差不差。我的愿望是让我当圣诞班长。啊，这是豆豆的纸条。豆豆在我们学校算是出了名的人物，又高又壮，脾气暴躁，整个年级没有不躲着他的。他故意写下这个纸条给我，就是想逼迫我把出风头的机会让给他。从看到这张纸条开始，我原本喜悦的心情就低落下去，魂不守舍地踏着放学铃离开了学校。如果我不同意让出职位，或者试图告诉老师，之后的日子里豆豆一定会四处针对我，我又该怎么办呢？我就这么垂头丧气地走了一路，终于快走到家时，忽然看到一个红白黑配色的影子从楼道里闪过。那是什么？我疑惑了一下，随后想到，哦，可能是打扮成圣诞老人的家伙吧。圣诞节要来了，连我们这儿的圣诞氛围也浓厚了起来。可是对我来说，与圣诞节一同到来的还有一个艰难的选择。最终，胆小怯懦的我还是宣布把圣诞班长这个职位作为礼物让给了豆豆。接下来的几天，我一直情绪低落，哪怕几次在家附近看到那个模糊的圣诞老人的身影，我也丝毫提不起兴趣。本以为这件事会就此结束，却没想到在圣诞班长将要履行职责的平安夜当天，豆豆并没有来上学。最终仍旧是我完成了圣诞礼物的分发工作，仍旧是我收获了那些欢迎的目光和喜悦的笑脸。这几天的苦涩与艰难一扫而空，如此大的幸运重新降临，让我整个人都有些飘飘然了。回家的路上，我想起了前几天总徘徊在我家附近的那位圣诞老人。之前因为我总是情绪低落，还没有主动找他打个招呼呢。今天是平安夜，不知道打扮成圣诞老人的他会不会给我送个礼物什么的。然而今天我并没有在家附近看到他，我也没太放在心上。晚上我躺在床上，带着白天的喜悦进入了平安夜的梦乡。深夜，我忽然被一阵怪声吵醒，好像有人在敲窗户。我迷迷糊糊睁开眼，看到窗外有一个又红又白的影子，他把一个礼物放在了空调外机上。那是圣诞老人吗？是之前在我家附近的那个吗？怎么感觉胖了很多，有点像豆豆啊。不对，我家在7楼。我惊慌失措地摸到床头的眼镜，但门口的人影早已迅速消失，但那个红色的东西却还真真切切地放在空调外机上。我犹豫了一下，大着胆子打开窗户，把那东西拿了进来。盒子里是一件红色的衣服，这件衣服好像有点宽大，奇怪，颜色怎么不均匀，一块深一块。我的手忽然摸到一片湿润。我的尖叫声吵醒了熟睡的家长，他们推门而入，随后就看到我坐在地上，手中拿着一件沾满暗红色血迹的衣服。警方很快展开了调查，这件衣服是豆豆的。奇怪的是，当晚的监控显示，窗外并没有什么圣诞老人，空调外机上也没有东西。我只是莫名其妙地打开窗，伸出手，而这件衣服就是这么莫名其妙地出现在了我手里。沿着衣服这个线索，他们也同样找到了豆豆。豆豆在平安夜前一天失踪，在圣诞节当天被找到。他在我们家小区的一个角落里遇害，身上许多块皮肤被剥去，皮肤的白、肌肉的红，以及身上被冻得乌黑的颜色，看起来就像是一个圣诞老人该有的配色。监控什么都没有拍摄到，但根据附近居民的指认，
杀害豆豆的似乎是一位同样恐怖的圣诞老人。这件事之后，我一直在怀疑他们口中那个同样恐怖的圣诞老人是不是之前总在我家门口游荡的那个家伙，而那个家伙原本想要杀害的对象会不会是当时作为圣诞班长的我，又会不会是因为豆豆在之后代替了我成为圣诞班长，才最终让他转移了目标，把豆豆变成了像他一样的圣诞老人。哎，停，这是什么恐怖圣诞老人猎杀挑选好记者的故事吗？什么怪物会去专门猎杀小孩子的什么圣诞班长啊？周周，你有点编过头了吧？哎呀，是你们要听恐怖故事我才这样编的吗？这是我初中时的一些事情了，20多年过去，讲起来当然有点乱。那个叫豆豆的同学当年的确抢了我的圣诞班长，后来也的确失踪了，不过大家都说他应该是辍学跑去外地打工了。至于什么把人追杀剥皮做成圣诞老人的，当然都是我编的啦。周周讲的蛮有意思的，而且节日班长这个安排也真挺不错的。哎，下周不就要过圣诞节了吗？咱们公司弄一个圣诞经理出来吧，给同事们分分礼物，拉近感情，怎么样？周周，就由你来当。当然好。哎，别，让我当吧，我想当发礼物的那个。周周，你不介意吧？不介意啊，当然不介意啊。Hark how the bells swing, silver bell, all seem to say stroll, get away, Christmas here, bring good cheer to young and old, meek and the bold. Ding dong, there's a song with suffering, all caroling, one seem to hear of good cheer from everywhere, filling the air. Oh, how the proud reading the song, all here and they telling the tale, carrying the ring, why we all sing of good cheer, Christmas here, Merry Christmas, Merry Christmas.